对，这样子其实就是方便我们的一个运输，另外一个呢就是方便我们的一个后期的一个维修，就比如说哪个部件坏掉了，你直接把它部件拆下，然后寄到我们公司这边就可以。啊，你们就帮他们换。对对对，然后也方便后期的话，这个这里可以拿掉。这样放到前面来。啊。有一个仪式感。卸完之后有一个固定的摆放的。啊。有点残忍啊。啊，哇塞。这边取几个螺丝这一块也可以拿掉，它腿部的。还可以再进一步拆。还可以拆这个。世界上第一家也是唯一一家模块化的机器人。对，装上去开机就可以。